到健康2.0，我是大家健康的好朋友郑凯云。观众朋友，赶快拿出你的手机扫描这个 QR code， 因为呢，健康2.0特别做了这个策展哦，逆转肾全攻略。为什么呢？因为台湾大家知道是洗肾王国，而且每一年呢，就在医药费上面花费，肾脏病呢是这个全台湾的第一名哦，每一年花了592亿元。所以我们希望把大家的肾脏给保护好，赶快扫描这个 QR code， 或者上健康2.0的官网来看，到底生活当中怎么样做可以保护大家的肾脏。那么除了肾脏之外，其实更多的问题就是大家每天都会遇到的睡眠问题。好，那我觉得大家最近应该有注意到这个新闻哦，我看到的时候也觉得蛮有趣的。哪个呢？睡到一半居然会像黄飞鸿一样拳打脚踢？重点是哦，当时医师提醒他的话，哦，他吓了一大跳哎。这个新闻点阅率还蛮高的，所以它虽然有趣，但是它有很重要的资讯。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知道主持人徐乃麟乃哥，他今年65岁，在演艺圈已经这么多年，他保持得非常好哈，非常冻龄，身材也很好，表示他吃得很节制，然后也经常运动，都没有听说他有任何的毛病。而有一次他是在录影的时候，跟来宾来分享说，他说我老婆抱怨哈，说我睡觉睡到一半啊，会对他拳打脚踢，就挥拳过去了。对，通常呢，当事人是不知道的，是老婆抱怨，然后他当然就是觉得很好玩，但是在录影现场的神经内科的医生就对乃哥提出这个警告说，你这个要小心哦，这不是偶一为之，因为如果常常这样，那是不是有可能是神经退化的疾病，包括什么呢？帕金森氏症或失智症，哇，所以大家真的要小心。为什么这样说呢？来，这70岁的阿公哈，他就发现最近睡觉的时候醒来，老婆会抱怨一样。开始剧烈的拳打脚踢，那太太就会说你怎么会这样？而且太太很生气，因为你这样子造成我没有办法睡觉。那这个阿公就想说，会不会是我年纪大了？因为他的睡眠其实也不太好，经常会醒来，所以他还试着白天去走路运动，说晚上会不会睡得更好？结果晚上睡觉照样这样拳打脚踢。后来他还跑去庙里修经，为什么？以为说是不是卡丢音呐？以为中邪啊，应该先去看医生，因为没有办法改善，甚至于后来这个阿公还摔下了床，于是他们就到医院去做了一个比较仔细的一个睡眠的检查，才发现他每一次拳打脚踢都在这个快速动眼期，所以医师认为就是睡眠方面的问题啦，就是快速动眼期的睡眠行为障碍。治疗之后，阿公跟阿嬷现在都睡得很好。好，所以要找到原因呢。我们今天也特别请来了在睡眠方面的专家江秉仪医师哦。江医师，到底睡的时候为什么会拳打脚踢？到底我们大脑发生什么事啊？好，其实大部分人呢做梦其实都是在快速动眼期。对，快速动眼期其实就他的脑波跟醒的时候差不多，也就是说他其实可以负责记忆的形成跟固着。但是在做梦的当下呢，正常人他的肌肉是要完全没有张力的。但是如果说像刚刚盛梅姐提到这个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啊，英文叫 RBD，基本上他这个大脑跟肌肉的连接啊，在做梦的时候没有被切断。所以他就会把梦境演出来，也就是我们平常是放松的，我们想动也动不了，但是呢，他却肌肉没有放松就对了。对，然后他就会把梦境演出来。是啊，那因为这个周期呢，其实它跟醒着的状态非常接近哦，也就是说，它这个力道啊会非常的大。哇！甚至有可能也会跳下床啊，或是开门等等这些会比较危险的动作。梦游那种情况，比梦游的力道更大。哎呀，对，因为他的梦游的梦是在深睡期，不是快速动眼期。所以两个状况是不一样的。那你遇到的病人自己知道吗？还是都是枕边人被打了、抱怨了，才知道？其实大部分都是枕边人发现的甚至有真的受伤的状况才知道的。OK， 好，快速动眼期呢，江医师简单讲一下，我们睡眠有分哪几期？那快速动眼期在一个晚上大概会出现几次？好，正常的睡眠周期是90分钟。对，那一开始会先从清醒，我们这个图上面清醒，然后进入到第1期的浅睡，然后接下来到第2期真正入睡，第2阶段。那
到第3期就是所谓熟睡期了哈。那在2007年呢，全球的睡眠专家把第3跟第4期合并了。对，因为第4期临床上没有特别的意义。那第3期结束之后，它会进入到快速动眼期，就是黄色这里。对，就第2个循环就开始了。对，然后快速动眼期结束就完成了一个睡眠周期。OK， 好，也就是说我们90分钟会完成这样一个睡眠周期，快速动眼期、浅眠跟深眠，然后就看你睡的时间。假设你睡90分钟，1个半小时，就看你睡7个小时、8个小时，它就出现大约几次。那如果在那个期间有行为障碍的人，他就开始会拳打脚踢了。沈医师，你也遇过啊？我有一个80岁的这个居家医疗的病人，他是有一个轻度的失智症、糖尿病，然后高血压的一个奶奶。那我们到家里访视的时候，有一次主要照顾者女儿就提到说啊，妈妈白天都非常的正常，但是她就是意外发现说晚上会有这个拳打脚踢啊，感觉很像在演绎梦境的这个行为。那她在安抚妈妈的时候，也很担心妈妈摔下床或是撞到，然后也担心自己被弄伤。所以当下呢，我们也评估有可能是这样子的睡眠障碍。那后续呢，因为老人家他是出门不便，所以才会申请居家医疗。那比较难去医院做一个更完整的这个睡眠生理检查，所以大部分还是借由临床的症状来做一个评估和诊断。是。那这个奶奶她后来有用药物的治疗后，她整个状况都有显著的改善。那白天的精神也比较好，那女儿也不用再这么的提心吊胆。那个阿嬷她知道她梦些什么吗？其实我们也有在事后就是询问阿嬷，但是她本身其实对于梦境没有到非常的记忆清楚，只觉得说啊，我就是做梦跟家人出去玩，那也有可能跟她轻度有失智症的关系有关系。了解。对，那也要提醒说，这个照顾者啊，在有这样的状况的时候，床边可以多摆一些软垫、枕头，然后避免他受伤。没错，然后也要减少一些床边的杂物和尖锐物品，避免双方受伤。好，江医师，像这边说对梦境记忆深刻，而且感受会很深。你有一个病人，那个梦境还蛮可怕的，几乎每一夜都来困扰他。对，这个病人他其实是一个日本老兵在2战的时候啊，因为2战日本失败嘛那还无条件投降，对不对？然后呢，他整个连上的弟兄啊，不是战死就是切腹因为当时日本的传统是这样，只有他一个胆小如鼠，他不敢切腹，然后就苟延残喘一直活到现在。那当时呢，就是他心理压力非常的大，他觉得愧对他的弟兄，愧对天皇所以每天晚上都上演这个切腹的这个梦境然后但是他又有 RBD， 所以他就把梦境演出来。所以他是怎样？是整个人躺着起来，他就站起来，对，他就站起来，然后开始半蹲，然后开始切腹，把那个衣服掀起来开始切腹。当然没有刀子对，没有刀子，他就是有那个动作这样子。所以他每天都这样站起来半蹲，然后掀开衣服这样子。对，那旁边人不是吓死了吗？对，就他会以为是中邪。是啊，他太太就是不堪其扰嘛，几乎每天都这样子。后来经过治疗也变好了。也好了。OK， 好，周医师，你那边有一个以为自己去打仗。对，那个刚才他讲的是一个日本老兵，他真的切腹，可是我们的病人他却不是。可是我们先讲到说快速动眼期，大家到现在听起来就觉得很可怕，那我可不可以不要快速动眼期？其实不行，因为快速动眼期对我们这种小脑袋或像我笨得像猪的人，他在做梦是很重要，它可以让我们白天的短期记忆会很像电脑内建格式化，让我变聪明，让我的判断力、创造力很好，让我的情绪很稳定。所以其实基本上快速动眼期如果是正常的，就是等于说你 EQ 很好。你头脑还不错，但是我们讲的是快速动眼期的睡眠行为障碍，就像刚才我们附和刚才那医生讲的，就是像我们的一个病人，他本身不是日本老兵，他是一个这个外贸，就是做一个业务员，他每天要开车从北部到高雄，基本上要跑业务，1个礼拜大概5次以上，所以他在一个我们说 RBD 有问题的时候，他一个很大的问题是，第一个他的精神不好，情绪不好，很累，而且开车很容易有问题，对，但是最重要是一开始怎么发现的？是他老婆发现的。他是晚上睡觉之后，他是非常的张狂的，一直狂叫到出声，老婆被叫醒。但老被叫醒，他发现他的全身冒汗，全冒汗，他的冒冷汗、虚汗，一直冒。可是推他也推不醒，一推的时候，他好像是要过来打他。可是呢，一醒过来的时候，他自己就坐在床边，他跟他老婆说：“你不要碰我。”
你不要跟我，让我自己静一静。然后他静了多久呢？静了半个小时之后，他才有一点痛哭流涕，跟他老婆说，他梦到他是南韩的军人，他要去打北韩，老婆是北韩的军人敌人，所以整个来说，他老婆吓死，是他基本上他没有任何暴力的一个肢体的伤害，但是他的肢体形同于已经在动作很多了。哇！所以我们就跟大家说，其实在一个 RBD 的病人，他比较常见于没有原因哦，可常见在比较中老年男性，非常发生很多。那我们就跟大家说，这种就等于说他是认真以为他的梦境行为的行为爆发。所以我们建议大家有2个穴道很重要。那第一个起手式是因为这种病人都是比较阳气比较虚，所以阳气归乎于密，所以我们先把2只手，先把我们的眼睛紧闭，耳朵绷紧，先把它们紧闭之后，再把它打开，然后再紧闭眼睛，捂住耳朵，再打开2次之后呢，我们可以找出我们的手指的中指外侧靠近小指的指甲旁边的关冲穴，但是指甲旁边约莫0.3分的地方，这个地方不用你旋转按它，就是只用你的指甲，另外一只手的指甲按它，紧按住，让它有刺痛感。不放开，然后大概约莫10秒钟放开。虽然是刺痛，放开之后你会有非常深沉的呼吸感，整个放松感。因为刚刚很痛嘛，所以现在一定很不痛。所以在痛完之后放松，关冲穴能让我们的手少阳三焦经，让我们的气血、精神通畅，帮助夜间的舒缓睡眠。所以这个是在睡觉躺在床上的时候按是吗？最好是白天按哦，白天按。Okay. 白天按的话，让你的晚上睡觉能放松、安神，情绪放松，调节情绪。那第2个穴道就是属于晚上的。记不记得小朋友的时候，妈妈在摸小婴儿的时候会说：“哎，你要该睡了，摸哪里呢？摸他的额头。”所以我们在小朋友们摸婴儿的时候摸额头，我们也自己抚摸自己的额头，在2眉心中间有个印堂穴，印堂穴上5分到1寸有个叫上印堂，上印堂的穴道的效果比印堂穴更好，它对于我们的一个情绪调节，还有温暖我们的三焦经，还有温暖我们的任督二脉的任脉，对于我们的情绪放松、肌肉放松，都会有夜间的帮助。这个穴道就可以在睡前按会比较好。好，所以白天按手，晚上按额头、上印堂，对，就可以让大家比较好睡了。那蒋医师，刚刚徐乃麟那个例子，就是医师提醒他说：“哎呦，也不要轻忽呢，因为有可能是帕金森氏症或者是失智症的前期。”为什么？的确。其实很多的这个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啊，它其实会合并有其他的睡眠障碍，尤其是睡眠呼吸中止。对，那因为大家可能都很清楚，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就是睡到一半的话，呼吸阻塞会导致缺氧。那缺氧这件事情其实对脑神经是一个很大的伤害啊。那不管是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还是帕金森氏症，他们其实都有共同的一个脑部的一个有毒物质的产生，就是叫做alpha 的这个突触核蛋白。所以，如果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的人，有可能，因为他2个致病的机转是一样的，有可能帕金森氏症也会发生，就对了。对，一开始可能是因为缺氧，然后导致这个 alpha 突触核蛋白呢累积在这个大脑里面，然后大脑的这个神经元就开始会有病变，那开始就会有这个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然后接下来帕金森氏症。但是问题呢，这个 alpha 突触核蛋白累积更多的时候，它会形成所谓的套蛋白。套蛋白大家知道，它就是导致失智的一个最重要的，所以确实是跟帕金森氏症跟失智症有关，对不对？的确。好，那大约会出现在这2个病症哦，因为大家知道帕金森氏症手会抖，然后走路小碎步，其实对生活甚至在等于说生活要自理上面，后面是非常困难的。的确。那失智也是如此，它大概会在被确诊之后前面多久出现？其实也是要看病程的严重度哈。如果说是平均来讲，大概如果说有 RBD 之后，如果说5年内没有治疗，很有可能帕金森的前期就会有症状出来。哇塞，那为什么男生50岁之后的男生比较容易出现？因为我们之前提到很多这个睡眠的危险因子嘛，男性肥胖，还有这个颈围的粗度啦、骨架后缩，这些很有可能都会导致一些呼吸中止、长期缺氧。那缺氧其实就是一个最大的危险因子。好，广告之后就来看，那么睡眠呼吸中止症居然这么的麻烦，因为它可能会导致我们的脑缺氧啦，然后甚至呢半夜有这个快速动眼期行为异常，更严重的话是帕金森氏症等等。所以到底要怎么样确定自己有或没有，还有它对我们健康的影响是什么？马上回来。
快扫描我们的 QR code 哦。你跟你的家人有没有肾脏方面的问题呢？大家都很害怕洗肾，所以健康2.0特别做了逆转肾全攻略。扫描 QR code 里面有很多很棒的资讯，而且我们关心的呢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因为睡得不好哇，全身包括心血管好多疾病就出来了。但偏偏睡眠呼吸中止症不是只有老人家，于祥全也年轻吧？对不对？都出现了。于祥全才40岁，他结婚之后呢，就经常跟他的太太秀恩爱，两人感情非常不错。但是前一阵子他在自己的社群网络上却开玩笑说：“哎呀，我的婚姻陷入危机，到底怎么回事呢？”原来因为他打呼声音实在太大了。过去如果自己一个人睡在房间无所谓，对不对？可是现在太太睡在你旁边，你睡得着，可是太太完全没有办法睡。所以他的太太说：“如果再这样下去，那我们分房睡好了。”所以于祥全才觉得什么？难道我们的婚姻有问题了吗？那太太建议他，要不然我们去做个检查好了，因为你这个打呼声音真的太大。因为你知道那个打呼声像像轰天雷，而且是立体音响。周医师，你有受这个困扰吗？你一直点头。对，因为我们很多病人在病床上针灸针到以后，他觉得我们针灸的时候很安全，睡着了。但是我个性是不太好意思去打扰病人，当然，所以我就跟旁边的人说，不好意思，忍耐一下，然后让他睡。他的声音真的是可以贯穿2间，都要掀了。隔壁面包店的穿墙而过。隔壁面包店说：“你们那个打呼也太大声了。”那我就不好意思说了，我们一直分房睡，就是因为老公打呼声音太大，因为影响另一半的睡眠，其实白天也没有精神工作。那于祥全的状况就是老婆鼓励他去看医生，才发现对他很严重了，他有睡眠呼吸障碍。然后医生说怎么做呢？就要他戴呼吸器。一开始于祥全很排拒，他觉得我睡觉就睡觉，我为什么要戴一个呼吸器？但是他的太太鼓励他说：“我们试试看。”那你发现其实他戴了呼吸器之后，他发现真的睡得蛮好的，因为他发现他过去有睡眠呼吸障碍的时候，他白天精神非常不好，对，而且他做这个检测才发现，其实他的睡眠当中有几次是停止呼吸，这非常严重。为什么？各位记得吗？恐龙式的打呼是陈乔恩，所以你不要以为说女生不会打呼，不要以为说瘦的女生不会打呼要打破这迷思。陈乔恩过去是一个人住的时候没有发现，等她结婚的时候，婚姻很好，可是老公就抱怨说：“你怎么打呼声音这么大，好像恐龙啊！”然后后来他去做了检测，发现他在睡眠当中会有50秒时间是停止呼吸，这很严重。幸好也做了治疗，这非常重要。为什么？44岁的樊樊猫是一个旅游作家。他不是旁边的人提醒他，是他睡到一半被自己打呼声惊醒。真的有。我有女性朋友是被自己打呼声吓醒了，她整个晚，她说奇怪，我睡7个小时啊，照理说睡得很足，可是因为晚上会频尿，所以造成她睡眠有一些那个状况，然后再来，她去做了一个检测。其实现在检测可以居家检测，检测之后发现她整个睡眠过程当中打呼1000次，这怎么睡呀？这怎么睡啊？所以医生判定他是一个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也需要戴呼吸器做治疗。好，在我们现场的专家来讲一次，打呼1000次，这代表什么意思吗？代表说他其实阻塞的被压迫的程度或阻塞的频率应该是挺高的但不是一定打呼就会阻塞了。打呼是代表呼吸道的空间被压迫。对，那基本上呼吸中止呢，其实就是睡到一半这个正常的呼吸的通道可能阻力提高了，或是有被压迫或阻塞，会产生这种呼吸中止。那在台湾其实非常常见，就是有鼻过敏的患者，那鼻子如果空间不够，会产生的叫鼻鼾。那如果说有很多人是鼻子塞到用嘴巴呼吸，那当然就是会有呼吸中止嘛，对不对？那很多小朋友过敏严重会导致黑眼圈，其实我们在节目中讲过，不是因为过敏严重黑眼圈，是因为过敏严重导致缺氧才会黑眼圈，尤其是睡着之后呼吸中止。对，那另外比较更常见的是这个软腭太长我们在临床上软腭在这个地方对，就是包含悬雍垂，悬雍垂就是软腭的最末端。但是小朋友还有一个比较容易导致阻塞的就是所谓的鼻咽扁桃腺，就是在鼻子最后面我们一般怕长鼻咽癌的地方，但是小朋友的扁桃腺如果太大，也会产生阻塞或缺氧。那第3个呢，就是喉头的空间，喉头空间除了软腭比较长、比较粗或是厚的话，会
影响。但另外有些人的这个扁桃腺也是没有完全退化的，好，那这些都会占据呼吸的空间。那第4个呢，就是舌根太厚。有些人所谓大舌头，对不对？大舌头其实不是讲话大舌头，是因为睡到一半会塞住，会没办法呼吸哦。那还有一些人是骨架后缩的部分，包含了上颚或下颚后缩，但不见得每个人都是会同时后缩。有些人是后倒，就是他上颚后缩；有些人他是小下巴，就是下颚后缩。好，所以很多人去做了像睡眠方面的检查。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分级呢，每小时5次以下的话是正常人，但如果5到15次的话是轻度，15到30次中度，然后大于30次是重度的。你看过最严重的是几次啊？我们病人里面有1个小时暂停90几次的。1个小时对，就是不到1分钟就会暂停1次。哇，那他的身体啊、血氧各方面应该很糟糕。基本上就是血压很高啊。对，来的话就是血压200多啊，有吃药还是200多。那我们常看到那种睡眠啊，就是在检查的时候身上还贴一堆东西，到底出来是要看什么内容？好，其实啊，这个贴一堆东西是在医院里面做的所谓的全频道的医院的睡眠检测了哈。那基本上他看的就是包含脑波，还有我们一开始提到的这个睡眠周期。那另外还有要看的是这个身体的这个姿势，譬如说他是正躺、侧躺还是一直翻身，等等，会不会有睡不安稳的状况？那另外还有一个跟呼吸中止比较高度相关的，就是缺氧这件事情。这个就是这一个频道 SpO2 就是血氧浓度。对。那如果有呼吸中止的病患呢，他其实睡到一半的血氧会往下掉。那这个越低就是越缺氧。那最好是在95以上的百分点。所以这一格一格是多久？每一格是1个小时。所以如果这样来看，你看它一个小时当中至少一半都缺氧，1个小时当中有一半都缺氧。对，没错，这个是一个上市公司董事长的睡眠检查的记录哈。对，那而且呢，它有个特点就是它缺氧的时候几乎都是在快速动眼期。是。我们上半段提到这个 RBD 其实就在快速动眼期。那因为这个刚刚有提到，正常人睡眠 RBD 那个做梦的时候肌肉完全没张力。呼吸道的张力也会丧失，所以这时候就更容易会有呼吸中止。好，那沈医师，通常除了打呼大声之外，还有哪些症状？可能家人可以觉得或许是呼吸中止要去检查了。时常的打呼呢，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警讯啊。那它的打呼声会有大概3大特色呼声大、呼声长。呼声会中断，那单纯的打呼呢，不见得代表它就有睡眠呼吸中止。要诊断还是要到睡眠中心做这个完整的睡眠多项生理检查 PSG。那目前也有比较简便的这个居家检测的仪器，可以做这个初步的判断。那时常的这个反复的呼吸中止，其实会破坏我们的睡眠结构，造成睡眠的品质不佳，而导致许多的症状产生。那白天呢，可能就会有注意力不集中、慢性的疲劳，甚至造成头痛、耳鸣。那晚上呢，也会造成失眠啊、频尿、多梦等等的状况。而且因为长期的这个呼吸中止导致这个血氧含量下降，其实会提高我们的慢性缺氧、心血管疾病、肥胖、糖尿病等等慢性病的风险都会显著的上升。哇，听起来好可怕我觉得我的心情需要缓一缓，所以我们先请到雷师傅教我们助眠还有护脑的好食材。雷师傅，你说这道可以助眠，还可以护脑啊？对，我今天要做挂包就是我要让大家知道说，台湾小吃其实也可以很健康所以我今天做的这一个呢是双鱼的那个坚果包。双鱼坚果包，因为我用2种鱼啦，一个就是鲑鱼啦，那一个就是所谓的水煮尾鱼。那其实这个就是罐头其实就会有了这其实也蛮健康的。那另外呢，坚果的部分呢，一个是坚果粉。一个是坚果酱，这是你自己打的，这是自己打的，自己打的。那里面的成分呢，大概就是核桃啦、杏仁果啊，然后腰果。大家有什么坚果就放进去吗？对，还有这个黑芝麻。那我问一下像现在很多坚果里面还有放什么葡萄干什么的，可以一起放进去吗？葡萄干的话没有办法打成油，就不适合。对，没有办法打成油。好，那首先呢，锅子的部分呢，我先放一点芝麻油。放点芝麻油进去之后呢，稍微呢让它润锅一下。那这时候呢，我的这个蒸笼呢也大概热了我先把这个挂包的部分呢放进去。OK， 挂包这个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在里面呢稍微给它蒸一下。那其实呢，我们把锅子呢油稍微热一下之后呢，就把这个鲑鱼排呢放进去。鲑鱼我就把它切成一片一片的，
一样哦，在锅子里面稍微。你有先撒点盐吗？不用撒点盐，因为其实它等一下我们会把它淋上一点点昆布酱油，所以我们先把这个鲑鱼的部分呢放到锅子里面呢，就给它煎到金黄酥脆。好，另外的食材包括了像是番茄啦，还有我们的泡菜等等。对，来沈医师，它这个看起来食材很简单，但我们提到助眠啊、护脑，到底哪一些食材是对助眠护脑有帮助？哦，今天雷师傅准备了许多的坚果，像是杏仁啊、腰果、芝麻等等的。它都是富含非常多的褪黑激素、钙和镁等矿物质，都是公认的这个助眠好物。那褪黑激素呢，可以帮我们调节我们的生物时钟。那钙和镁呢，会降低我们身体内的发炎反应，那可以干扰睡眠的压力的皮质醇，让它也下降一些。那另外在这个鱼类的部分，鲑鱼啊、尾鱼都含有非常丰富的这个 omega-3 脂肪酸，还有维生素 D， 那也可以促使我们大脑分泌血清素，改善我们的睡眠品质。OK， 所以有鱼，然后有坚果，这些都很棒。对，雷师傅，我问一下啊，你说打成坚果酱，来，我用一个汤匙给大家看这个浓稠度。哦，形象就割呢。是啊。那这个是打的时候它不是很干吗？我们要加什么啊？来，这个什么都不用加啊，让它自然坚果出油。坚果打一打就会出油了。坚果自然会出油。那但是要记得一件事哈，要用低速的方式下去打。为什么？你低速方式在打的时候，第一个呢，首先会变成粉。对，粉我就把它，变成粉，对，我就把它捞起来，捞一点起来，当成是像花生粉，我们吃瓜包是不是会用花生粉？了解，所以就有2种口感。对，那第二个就低速持续让它打大概5-6分钟，打5-6分钟。为什么要用低速哈？因为用高速它会产生温度高温，不耐放，4天之后就油耗会出来。哇，如果用低速可以放多久？大概放10天。要冰吗？不用冰，就常温下。常温下，因为冰起来之后它会变硬。是，所以用低速打可以放10天就对了。好，这一点很重要。是，好。那我们现在鲑鱼呢，煎到大概呢完全熟成之后呢，我们先把这个昆布酱的部分呢，就把它淋进去。淋进去呢，我就迅速关起火源，利用这一个锅子的余温呢，好像我们在吃什么？吃瓜包不是有卤肉吗？好肉吧，它因为它有酱油。那我们鲑鱼的部分一样哈，就是用这种酱油汁啊，下去给它泡一下，泡一下就有这个味道哈。哇，好，挂包第一次吃到不是包五花肉的。对，好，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挂包皮哈，把它拿起来，挂包皮拿起来之后呢，我们呢开始要来抹这个挂包哈。首先呢，挂包拿起之后呢，这个缺口的部分凹槽的部分朝下，坚果酱的部分呢先抹上一点，厚厚的一层坚果酱，好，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个火焰生菜，放进去，火焰生菜放进去之后呢，那接下来放一片什么呢？番茄其实是有点像台式汉堡对，自己加看想加什么都可以。然后呢，泡菜放一点进去。接下来呢，尾鱼是的尾鱼呢把它放进去之后呢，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放的是这个坚果粉撒上一点坚果粉，撒上去之后呢，夹一块鲑鱼就是有这个泡过这个酱汁的鲑鱼呢。你看这颜色很漂亮，我就把它放进去，然后呢，我们就要把它夹起来。好，所以这个挂包可以让大家比较助眠、比较安眠哦。那除了这个之外，周医师，你说还有一个茶饮对大家睡觉有帮助，吃挂包还可以配吗？对，除了雷师傅的咬春这种挂包之外，就是减少一些油脂的分泌。那我们知道说呼吸中止症比较麻烦，是很多人都有3高问题，所以我们介绍一个，就是一个叫排浊通胶茶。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有些病人会在呼吸中止的时候合并了寒湿、痰阻、血瘀，所以我们的上焦、中焦、下焦在通畅的时候，我们找到它的十字路口，就是中焦的通畅。我们知道说82%的病人他的脂肪代谢都要从气呼吸，我们在深呼吸的时候是可以去帮我们排除脂肪的。这3个像枳实、青皮、山楂，会让我们的脂肪在深呼吸的时候就有水分代谢、体液代谢、呼吸，让它代谢到脂肪。顺便让三焦通畅、寒湿痰阻情况除掉，呼吸就会通畅了。好，所以呢，配上我们的挂包，又可以帮助大家吃了也不会胖。我觉得听起来是这样的感觉哦。试试这道双鱼坚果包，鲜嫩鱼肉与浓郁坚果酱搭配，包入 Q 弹面皮，满满馅料一口咬下，补充矿物质和 Omega-3，改善睡眠又护脑哦。广告之后来看，在我们现场呢，江医师他自己本身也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但他现在是这一方面的专家，他到底怎么样改善的，用了哪些方法？马上回来。
睡眠呼吸中止，那么在台湾的成人当中，大约占了15%哦，其实算蛮高的，而且还有很多人是没有去做检查的啊。那你看吸不到气，对于我们的血氧当然有很大的影响啊，心血管方面，血压、血糖就开始出现变化。原来睡得好不好呢，对我们的健康值真的非常重要。这位李先生今年50岁，50岁算是中壮年，好，都在拼事业，大部分时间都需要去应酬，所以他的体重一直直线上升，于是他的血压已经到了需要吃血压药了。然后他因为血糖无法控制，每天要打胰岛素，这已经蛮严重。他才50岁，好，然后最重要是呢，他有慢性肾衰竭的第4期，他的肌酸酐值已经到了3.2，你知道正常值是0.5到1.3，对不对？那他是多少？他是3.2，非常严重。然后他经常会觉得自己白天好累，想睡觉。而有一次他是开车在等红灯的时候，车子往前滑，撞到了别的车。后来他就觉得这个状况太严重了，他需要去看医生。整个做了一个检查，发现他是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也就是说你根本没睡好，你没睡好就造成你整个健康值下降。于是呢，医生建议他要带这个正压呼吸器3个月哦，来看他的改善，包括什么呢？他现在不需要每天打胰岛素，就表示血糖有慢慢在控制了。他的血压药不需要吃这么多了，这都是有进步的哦。对，好，来看看刚刚是3.2，对不对？肌酸酐值现在降到2.2，表示有在进步。哦，所以连肾脏方面从第4期变成到第3期，所以是有进步的。OK，其实，在我们现场，我觉得，江医师，你说在你年轻的时候，20几年前，对，就发现有呼吸中止症啦。是啊，对，因为当时就血压突然就高起来，你也是血压突然高，对，然后爬1层楼就会喘了。那时候觉得说啊，这个心脏负担很重。那当时因为刚考上这个台大医学院临床医学研究所硕士班，压力很大。然后老二刚出生，我们家儿子那时候刚出生，然后岳父又中风哦，所以就是各方面的压力全部累积。那时候其实所有的没有任何一个同学说，要帮我找原因，就是直接说啊，你就血压药就吃药就好了。但是后来是因为隔年我们就刚好申请到史丹佛大学去进修。那我的老师啊叫 Christian Galivino 啊，他是全世界第一个定义睡眠呼吸中止的第一个医生。也就是说，在他之前没有睡眠呼吸中止这个病。所以他是你的贵人，他是我的贵人，而且不是只把你治好而已，后来你也开始钻研这个领域。是的，对。那他看到我的脸的，就说，你有呼吸中止，要赶快来做睡眠检查。等一下。看到你的脸，到底脸上有什么？因为我可能是脸比较大、比较宽哦，然后下巴有点后缩，对，他就说哦，那你这个看起来应该有呼吸中止哦，要赶快做睡眠检查。是，但是呢，当时在史丹佛大学做一个晚上的睡眠检查，4000块美金，哪有可能有钱啊？对，学生啊，保险又很少。然后我们就跟老师说，没急，没懂，那当然是讲法文。然后呢，后来。老师就说没关系，来当我白老鼠哦，每天抽血，然后每天验尿，但是免费做1个晚上的睡眠检查。所以你就是受试者就对了，你变他的实验对象。是的，对。然后后来诊断真的就是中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那时候才30，对，才31、32岁而已。对，那时候就开始戴正压呼吸器，因为另外一个治疗选项叫睡眠外科手术。哦，那基本上当时我们不可能在美国开刀嘛，那个费用更高，所以就开始戴这个正压呼吸器。那戴了之后，大概半年血压就慢慢下来了，而且现在爬3层楼都不会喘了。哦，好，甚至你也减重下来了嘛，对，减重很容易成功哦。因为事实上，如果每天缺氧啊，不只是刚刚讲到很多的影响，它还有一个内分泌的影响啊，就是肥胖素跟瘦体素的平衡。哦，如果长期缺氧的话，肥胖素会居高不下，瘦体素会上不来。所以人家说喝水都会胖啊，就是因为睡觉每天缺氧。哦，那如果是治好呼吸中止不缺氧之后啊，这个减重比较容易成功，你根本不用花1公斤1万块钱的，对，你只要治疗呼吸中止哦，这个后面不用花钱。身体好了之后呢，代谢正常就不会一直胖起来就对了。好，那常听到正压呼吸器或仰压呼吸器，真的很多医师都讲过，可是凯云也常听到，不管是亲友啦，可能医师就是诊断他睡眠呼吸中止必须要戴，大家都戴不住哎。那今天江医师特别把仪器带来，让大家知道一下到底什么是正压呼吸器。是，好，正压呼吸器呢，它基本的要戴的舒服、戴的习惯，其实不是说就好像好，我去看一个眼科医师，他叫我佩戴眼镜，然后不帮我验光。那这样戴起来会有效吗？第一个绝对没效，而且会有副作用。对，呼吸器它比眼镜更复杂哦。是哦。那很多的
非睡眠专科医师，他就说你有呼吸中止，直接戴呼吸器，然后就转介到厂商那边。完全错误的。所以它其实有很多的 mega 要调，没错，它有很多细节要全部完成。对，那所以这个是呼吸器为什么很多人戴不习惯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对，那另外呢，呼吸器本身呢，它其实主要就是在呼吸道快要被压迫或阻塞之前呢，它会把这个正压从主机呢导入到这个管子，然后到我们的这个鼻罩，所以把鼻子罩起来。对，到鼻子罩住。一般我们会需要把眼镜拿下，然后把这个戴上去，到鼻子罩住。但因为这个面罩有很多种啦，也有鼻枕。我们刚刚前面的节目有秀一个艺人的这个，他是戴鼻枕，就是2个纽扣都在鼻孔的。那当然有些人是因为鼻塞很严重，他需要口鼻罩，是嘴巴鼻子都一起罩住，有很多不同的选择。了解。对，那基本上他只要现在都是 auto 的，就是睡觉的时候才开嘛，对不对？对，睡觉才开。其实来，你开给我们看。对，就是说一般不一定要按钮，你只要戴上去，它自己就会开了。但是我们现在按一下按钮它基本上就会有风出来，会有风出来，对，可以吹一下。很大呢，你看吹头发，对，吹头发还是有。所以很多人会不会觉得这个风太大不好弄啊？其实不会，因为这个是因为我没有罩上去，所以它会感测到效果不好，它的压力会提高。OK， 好，这也让大家知道一下，大家常听到的正压呼吸器到底怎么回事。那沈医师就不希望说每个人走到这个阶段嘛，睡眠都要带着一个仪器，其实很多人也觉得很干扰。你通常会建议病人怎么做？那你看到的人的情况，他们有哪些睡眠障碍？其实我的诊间最常见到的睡眠障碍呢是失眠啦。那失眠有可能是时间的减少，或是这个睡眠品质的下降。那我们会再根据他的状况呢，大致区别为他是入睡困难、无法维持睡眠，还是容易早醒。是。那不同的状况可能就有不同的鉴别诊断以及治疗的方式。那长期的这样失眠呢，就会让我们白天精神很差，影响工作学习的表现，甚至让人比较容易感到焦虑。那也会影响我们的免疫系统，增加这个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所以说，平常除了建议有这样困扰的人可以及时的就医寻求协助之外，也是可以从平时的运动还有饮食调整来增进我们的睡眠品质，改善失眠的问题。那饮食上面有哪些营养素是特别重要的吗？你都怎么建议病人？是，其实也有非常多的病人就是有询问我说，比如说有很多人想要晚上喝牛奶来增进他的睡眠，但又担心这个跑厕所，对，所以就是想知道说有什么样的营养素可以让自己心情稳定，又可以增加他的睡眠品质。那其实失眠的成因是非常的多，我就会建议可以在睡前使用这个复方成分的胶囊，非常的方便，又可以帮助入睡。那建议要选用这个食品级植萃的营养品，那避免潜在的影响，天天吃也非常的安心，帮助我们打造这个舒眠的好体质。那这边就想跟大家也介绍一下这个5大这个舒眠营养素。那第一个是这个舒眠番红花，番红花它的历史是十分的悠久，在西元前呢就被当作辛香料和染料使用。那希腊人是用它来治疗失眠和这个宿醉的问题。那在中医上也是行之有年，是解郁安神、活血通经的一个珍贵的药材。那近年有越来越多的国际研究显示说，成年人摄取番红花，睡眠品质有显著的进步。那第二个是这个益生菌。那我们知道人体的肠道菌丛生态与脑部会有一些交互影响，我们称为肠脑轴 （gut-brain axis）。那肠道内的益生菌呢，可以透过这个神经传导物质、内分泌，还有免疫系统和代谢系统与脑部进行这个双向的沟通，所以可以帮助我们脑部改善情绪、处理压力的问题。那第三个是这个 GABA， 它是一种氨基酸，那也是我们哺乳类动物大脑中非常主要的这个抑制性神经传导物质，可以抑制这个亢奋的情绪，缓解焦虑的感觉，减少神经系统的活动，那帮助我们放松，减轻压力。还有这几年常听到什么芝麻素，也有关系。是。那芝麻素呢，它含有大量的钙镁，可以安定精神，帮助睡眠。那芝麻它的不饱和脂肪酸含量也十分的丰富，可以用来预防心血管疾病，非常的适合这个对牛奶敏感或是担心半夜跑厕所的人在睡前食用。那最后一个是这个色氨酸，色氨酸它是调节我们情绪和生理时钟非常重要的关键因子，那有助于维持我们心情愉悦。那
最近也非常多的研究指出说，摄取富含色氨酸的食物，像是优格、鲑鱼、全谷杂粮，还有色氨酸的补充剂，可以帮助我们缩短这个睡眠的潜伏期，实际延长这个睡眠的时间，来改善我们的睡眠品质。那睡眠对每个人来说啊，其实都是非常重要的。从入睡、熟睡到睡醒好精神3个阶段，我都建议借由不同的层面，帮助舒眠放松，还有增强我们的睡眠品质。那也建议说，使用这个营养补充剂之前，如果有任何的这个慢性疾病，要先咨询医师再来使用，会更加的安心。睡个好觉真的很重要。如果想要睡好觉的话，中医还有一招哦，说现在春天养肝助好眠，到底怎么做？马上回来。春天养肝居然也可以让我们一夜好眠哦！待会为什么有关联呢？周医师会告诉大家。不过比较有趣，今天呢，雷师傅准备这一道，而且他都切成丁状。原本跟他讲说啊，咱是不是被擦崩？一共不是哦，各位，今天是要用糙米饭来做成油饭，所以它的手法完全是油饭的手法。所以如果不喜欢吃糯米或者吃了糯米会胃肚肚的人，其实这一道一定要学起来。对，今天要做这一道呢，青鱼鸡粒油饭哦。那一样哦，今天做台湾小吃健康版哦。首先呢，在锅子的部分呢，我们先加一点胡麻油。麻油，这煮麻油鸡那种胡麻油。那当然呢，刚才凯宇有讲到我们这糙米饭的部分，我有用中药下去煮。就用何首乌啊、白术啊那些东西下去煮，那些东西下去煮哦，跟红枣去把它煮成像这个有一点中药的一个香气。是。那当然我还有留一点汤汁起来，等一下一起要下去做一个拌炒的一个动作。首先呢，我现在把麻油稍微热了一下之后呢，先把干香菇放进去。放进去在锅子里面呢，稍微去把它一个炒香的一个动作。一样在锅子里面呢，去给它拌炒均匀。去给它拌炒均匀。好，那当然呢，我们要把这个虾米的部分放进去。然后呢，也把这个小鱼干的部分放进去。哇，这个 Ken 汤没败哦。那再来呢，就是把这个青鱼的部分呢，先放进去，先不要放鸡粒进去，放进去的话怕会太熟。但是把青鱼放进去之后，先把这个鱼的香味呢，把它炒出来。为什么？你现在是除了香菇之外，其他都是海鲜先炒，是吗？对，先把这个香味炒出来，因为其实干燥的东西啊。会比较香，会比较香，所以我们先把这个香味给炒出来。好，那接下来呢，把豆干放进去，豆干一样的放到锅子里面呢，把它做一个拌炒，OK， 拌炒的一个动作。好，周医师，刚刚呢，雷师傅说他这个饭用了白术、红枣，还有何首乌跟黄芪，那这个到底对我们有什么帮助？对，因为雷师傅他很聪明的是用糙米，糙米就是刚才所谓的丰富的嘎巴。它会对于一个睡眠会有帮助，那因为它用的一些就是我们说养肝跟助眠，它不会是单行道，它是双向道。你养肝就助眠，你帮助睡眠，顺便就反馈到养肝。所以用的一个像黄芪啊、白术啊、桂圆、红枣这东西，它去养心血。助肝血，不要忘记，其实我们说的一个脾胃来说，脾胃为中焦之土，就是气血化生之源。你一定要胃很和，才会睡得好。所以中医有句话说：“胃不和而夜不安，卧不安。”所以你用这东西，甚至加上茶饮类，可以去帮助它，可以帮助安神。所以我们用那个帮助它安神的情况之下，用了6种中药，用了高丽参、半夏、黄芩、黄连，还有干姜、甘草。就是为了要让整个气血去化生，因为肠胃好之后，整个睡眠才会安定。OK， 好，所以周医师还提供了另一道安眠的茶饮。对，好，我现在呢把调味料放进去，调味料呢，对，很简单哦，就是你放哪些？胡椒还有胡椒跟五香粉。五香粉，对，五香粉下去拌炒。那如果说是一般油饭，我们也放五香粉吗？对啊。当然了，对啊，油饭放。一看就知道我没有做过油饭，都是我妈在做油饭。对，哇，真好吃哎。是，我们现在呢，把这些料呢都拌炒均匀之后啊，接下来呢，来我问一下凯云哦，来凯文，你没有做过嘛？哈，没有做过。那先放什么？现在只剩下菜啦，然后应该就放饭吧。好，来先放酱油。酱油呢，把它炒到呢完全呢入色。哎，我也问你一下，因为我们是健康版，所以你特别放了菜嘛，除了说绿花椰菜之外，这个嘞，然后你在处理上面有什么比较特别的地方？要先把它烫熟，因为其实呢，
菠菜的部分呢容易涩口，所以你先把那个涩感呢把它烫掉。是烫掉之后，等一下在拌炒的过程就会很好吃。所以它也是要拌进去哦。要把它拌进去。哦好， ，OK。我们把这个颜色呢炒到呢完全让镜头看一下，完全那个酱色出来之后啊，接下来呢我要把这个桂圆的部分呢放进去。桂圆呢我有泡过酒。放桂圆，桂圆放过酒，对，一样的放进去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那不是变甜的喽？不会变甜的，不会变甜。就是它会把那个原本的味道更提升出来，对，就有一点像你吃西瓜沾盐巴概念。所以这算是你的秘密武器哦，对，是吗？啊，这是你的秘密武器吗？对，秘密武器啦，对，也是周医师提供的秘密武器啦。对，好。为什么放桂圆呢？就是说以养肝来讲，它不仅是养肝血，因为桂圆里面的一些氨基酸，它可以让整个碳水的甜度增加，而且它对消化吸收会有帮助的。哦 ，OK， 好，所以大家学起来。对，我们呢，刚刚呢，我再把那个药膳的汤汁呢，剩一点呢，把它倒进去。倒进去之后呢，这时候呢，来，我们要把这个芝麻油的部分呢，先加一部分进去。哦，为什么还需要再加一次？要，因为就是让它呢，整个跟油啊，跟我们这个料啊，还有水的部分呢，这个药膳汤汁呢融为一起。融为一起之后呢，这时候呢，稍微呢去给它开一下大火，让它整个呢滚起来，让汤汁变浓郁。好，因为我们所有的蔬菜都还没有加。这时候你可以先加这一个不会合变的东西，先把红椒的部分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这时候我们要把糙米饭，你看我糙米饭呢松松的。我把这糙米饭的部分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这时候开始呢关小火，关小火呢先把这个糙米饭的部分呢给打散，开始拌。哦，用拌的。对，开始拌。这时候是关最小火开始拌。不然会超回搭吗？这种锅子是不怕超微搭啦，但是关小火是让它慢慢的呢，把这个酱料的部分呢吸进去在这个饭里面。如果像我们这个饭比较稍微多一点的话，稍微给它开中火，慢慢拌。好，拌好之后呢，我们就是让它完全拌到酱色。拌到酱色之后啊，这时候呢，我们要干什么？你知道吗？焖一下。先把它呢，撒上一层的这一个菠菜。撒上一层菠菜。把菠菜撒进去之后呢，那稍微呢在锅子里面呢焖一下，我关起火源。不是关起火源，盖起锅盖，让它焖一下。这样大概要焖多久？焖大概20秒之后，再打开锅盖再拌，大概重复呢拌5次。那每一次都要加不一样的东西进去吗？对，就是最后呢，因为像我们这青花椰菜的部分呢是摆饰用的，等一下再把芹菜放进去，那再把这个芝麻油呢再拌进去呢，拌进去。好，重复5次，这个油饭就完成了。春天养肝丁丢席。推荐这道青鱼鸡粒油饭，糙米饭加入微甜药膳高汤，搭配咸香馅料，口感丰富，帮你养肝提升睡眠品质哦。哇，这道出来之后，我们整个摄影棚都轰动了，连摄影大哥都大家这边说，待会要吃，因为真的很香，大家可以试试看。那再来是我们今天谈睡眠，哪一些情况的人要去检查哦？其实啊，如果说常常会难入睡，或是浅眠多梦容易醒，甚至打呼很大声会吵到枕边人。好，那或者说醒来之后没有精神饱满的感觉，千万不要撑了，一定要看睡眠专科医师。那这样的情况持续多久才需要去找你们？其实如果睡不着、难入睡超过1个月以上，铁定是有问题的。哦，好，因为睡眠问题真的是太困扰了，很多人吃安眠药，而且重点是剂量越吃越高，所以早一点去找医师，可能没有到这么严重，就可以慢慢改善。当然，透过我们今天教的穴位啦，包括手上的还有印堂穴啦，还有好的料理，对大家都有帮助。我们就下次见了，拜拜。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